作为理想的读者可以体现在几个面向上，最重要的可能也是大家最关心的，对，就是对于小说人物的褒贬评价。我们可以参考几个优秀的分析学者所提醒我们的。清末的评点者野鹤，他在读《红楼梦札记》里面有提到，他说读《红楼梦》，第一，不可有意变钗黛二人优劣。如果会要强调变钗黛二人优劣才叫做读《红楼梦》的话呢，他认为做世说者便非能真读《红楼梦》。事实上对《红楼梦》如此，对所有的经典作品也是如此。如果我们一开始就已经以一个优劣褒贬的心态来进入，那么我们所看到的其实也就是这个优劣褒贬背后所赖以建立的成见，而成见永远会蒙蔽我们的眼光，成见永远只会让我们看到成见所要你看到的东西。这么一来，我们事实上就是在画地自限。当我们超越褒贬，当我们关心的不是好恶，不是所谓的价值的时候，这个世界的多元性也就会更向我们开启。其次，米兰昆德拉，我们还是要再引述他一段非常有意思的创作者的真心告白。他说，小说人物不是对活生生的生命体进行模拟，小说人物是一个想象的生命，是一个实验性的自我。换句话说，每一个小说人物都是作家饱经世事沧桑，对人性逼近观察，有了深刻的洞察之后所塑造出来的。他作为一个作者本身的实验性的自我，他当然是虚构的，可是他也蕴含了超越作者本身所预期的可能性。在这样的认识底下，我们就要有一个新的看法，不但我们不要有优劣的心态来进行对小说阅读的取舍，而更应该把自己打开，也让作品打开，那么用一种复调的一个概念来认识经典。复调就是超越优劣褒贬，超越单一价值的论断，这样的一种创作立场跟这样的一种阅读心态，当然不是很早就自然而然产生的，它也是经过长期的发展，经过小说艺术不断的精进之后所开启的新的视野。我们借俄国最杰出的文学评论家之一的巴赫丁的一段话来加以说明。在他的观察里，欧洲的小说历经漫长的发展，也有一个很重大的分界点，也是一个里程碑，那就是杜斯托耶夫斯基的小说。他认为在杜斯托耶夫斯基之前，欧洲的小说其实还是停留在一种所谓的独白型小说。独白型小说也就是我们一般最熟悉的小说类型，也是我们一般最常用去理解小说的类型，那就是由作者作为所有人物情节背后的操控者，人物情节都是为了要来传达作者的信念而被塑造出来。那么换句话说，这样的独白型的小说它只有单一价值观，这个单一价值观就是由作者所操纵所赋予，而因此作者就是解读这个小说的一切来源，也可以说是解读这些小说人物的所有言语举止的价值跟意义的唯一判准。但是在杜斯妥也夫斯基之后，小说的创作甚至我们读者对小说的理解就有了重大的革新。他认为只有在杜斯妥也夫斯基的作品里，人物就不再只有一个单一的价值观，那么整部小说也不是只有一个单一主旋律，以至于其他的人物、其他的价值观都是附属品，都像伴奏一样，都是为了烘托这个主旋律，或者是为了烘托作者所喜爱的那个主角而存在。他认为在杜斯妥也夫斯基的笔下，这些每一个人物呢都是平等的，他们实际上都带着自己的世界、自己的思想内涵，甚至自己的情感重量而来到作家的笔下，他们平等的存在，共同组织一个和谐的整体。他们之间没有谁才是作者最偏爱的，没有谁才是唯一的作者的代言人。换句话说，作者把自己隐匿了，但是呢，他也同时让所有的生命的可能性展开在他的眼前，而共同组成一个非常缤纷的人性的多样化的一个场景。所以他说，在一般独白型的浪漫主义小说家作品中，人的意识和思想只不过是作者的激情和作者的结论，主人公则只不过是作者激情的实现者，或是作者结论的对象。正是浪漫主义作家才在他所描绘的现实中直接表现出自己的艺术同情和褒贬。
但是多斯托耶夫斯基不一样，他的独特之处不在他用独白方式宣告个性的价值，而在于他把个性看作是别人的个性，他人的个性，而他却能够客观的、艺术的表现他，而不把它变成是抒情性的，也不把作者自己的声音跟小说中的人物的声音融合在一起。因此在杜斯妥也夫斯基的作品中，并不是众多性格和命运构成一个统一的客观世界，在作者统一的意识支配之下层层展开。刚好相反，这里恰是一个众多的地位平等的意识连同他们各自的世界结合在某个统一的事件之中，而互相不发生融合。当说明这个多元性的道理之后，巴赫丁他借了一个音乐的语词来说明这个小说叙事学的重大革新，那就是复调。复调的意思就是说，这个乐曲本身并不是只有单一主旋律，而其他的声部都只是伴奏，只是和声，只是为了要凸显这个主旋律而存在。复调音乐的基本原则就是众声部之间的平等，每一个声部都可以是一条优美的旋律线，每一个声部跟别的声部之间没有高下之分，每一个声部独立出来都可以是动听的乐曲，而这些彼此都非常动听的乐曲却能够共构在一个整体的作品当中，这就是所谓复调小说概念的来源。而把这样的一个复调小说概念接收过来，也同时体现在他的创作里的，也还是米兰昆德拉。所以米兰昆德拉在他的《小说的艺术》这本书当中也有提到，他说复调小说的最基本原则就是各声部之间的平等，那么各声部之间运用对位法而扩展他们的张力，然后呢去进行彼此不同价值观的对辩，跟他们彼此之间的质问，以及彼此之间的这个互相超越，好，互相吸收，但是没有谁才是最高的判准。那么在这样的情况底下，我们可以发现，假如我们试着用这样的方式来理解小说，也许我们就更能发现《红楼梦》并不是一个独白型的单一主旋律的小说，并不是以林黛玉、贾宝玉他们作为作者的代言人，而因此他们就体现了所谓最崇高的价值，而不符合这个价值的就一概被贬低。那么假如用这个复调小说来认识的话，也许我们就可以看到更多人性不同的价值，以及人性可以做更理想的实现的各种可能性。就这一点而言，其实它更逼近我们的现实世界。在我们的现实世界里，没有谁是为了别人而存在，每一个人都是他生命的主角，每一个人生命所演出的乐曲也都是特属于他的唯一的不可被取代的音乐节奏跟乐曲的旋律。我认为假如我们能够用这样的一个心态来面对小说，我们也同样的可以用这样的心态来面对我们周遭的世界的事事物物，尤其是人。人的价值不应该由他的身份、职业、地位而决定，他事实上跟别人任何一个人都一样的重要，他都是一种价值的可能性的体现。